当妈后才学会的小妙招，简单粗暴还有效。宝宝鼻子不通气，用储奶袋装40-50度的温水，放在宝宝尾椎骨上面的位置，5分钟左右就通气了。如果宝宝是着凉咳嗽，就敷在脖子下方，每次敷10分钟左右，坚持2到3天就不咳嗽了。宝宝睡觉鼻子呼哧呼哧，找个杯子塞点棉柔巾，倒入70度左右温热水，让棉柔巾吸满水分，再把热水倒掉，放在宝宝鼻子面前，过几分钟就顺畅了。宝宝鼻涕流个不停，用毛巾搭在宝宝后背，吹风机热风吹背10分钟，赶紧收藏起来，防止用的时候找不到。